大家好，煎饼果子自己在家做，简单好吃，只用几分钟，放了满满的薄脆，咬一口太香了。首先准备200克普通面粉，加100克玉米淀粉，把它们搅拌均匀，再少量多次的加入550毫升的清水，每加一次都要搅匀搅透，最后搅成这样没有干面粉的面糊状。搅好后盖盖，醒20分钟。接下来准备薄脆，把买来的馄饨皮中间划两刀，锅里倒油，油温六成热的时候把馄饨皮放入，这中间要用筷子勤翻动，使受热均匀，像这样两面金黄便可以了。一次吃不完呢，可以放冰箱冷藏保存，看太酥脆了。一小把香菜清洗干净，切碎备用。再准备一些甜面酱和生菜。现在面糊也醒好了，把它搅匀。电饼铛预热刷油。电饼铛里倒入面糊，用刮板快速的把面糊刮匀刮平。待面糊定型，周围起边，打入一个鸡蛋。把鸡蛋先搅散，再用刮板抹匀。上面撒一小把的黑芝麻增香，喜欢吃葱呢也可以放些葱花，盖上盖子，捞至鸡蛋定型翻面，在上面刷些自己喜欢吃的酱料，这里直接刷了甜面酱，上面撒些香菜末，味道也特别的好。再放上生菜，自己家种的纯绿色，多放一点，好吃的薄脆也多来一点，然后把它们都卷起来，卷好后在中间切开。早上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做这个煎饼果子，孩子特别的喜欢，咬一口满嘴留香，太香了。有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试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